宣读台湾民政府主张及立场。一、台湾民政府的主张是依据国际法理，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美国总统握有台湾占领权，美国总统有责任循万国公法实现台湾地位正常化。二、台湾民政府的主张是遵守国际法，包含万国公法、国际战争法、旧金山和平条约。三、台湾民政府的立场是不使用暴力或武力，促使各种方法使流亡中华民国结束在台湾的占领。四、台湾民政府的立场是对中国殖民政权、流亡中华民国政府推动的事务不合作也不配合。全体请坐下。各位同心，第一节课由温承志讲师演讲，请各位掌声欢迎。各位同心学员，大家晚安，大家好。我们知道最近发生什么大事情？最近发生什么大事？哦，我们大家都知道，哎。啊，人爱压庄无？爱无？啊，我压希拉蕊，压川普，爱无？啊，然后互相在都要骗笑，需要无？无需要？为什么？咱本身，咱的身份爱去了解，咱即马是伫啥物的架构下卡的台湾民政府？是咪战争法、旧金山和平条约、国际战争法，即、這個、架构内底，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美国总统啊，握有台湾占领权，所以咱针对以上，美国总统有需要去分民主党甲共和党无？唔免，因为上座拢共款。为什么？代表，伊就是代表哪？美国总统。任何人做对一党拢共款，为啥？伊爱照万国公法做基础的美国宪法来效忠。咱看咱正手边遮，我相信你有上初级班的吼，你有听过我讲过。咱看正手边这幅图，美国总统伊的动作，伊要就任之前，伊的动作真重要哦。伊要宣誓时阵是啥啦？请伊的夫人摕着啥？那本书是啥？万国公法的圣经，圣经 Bible， 望着圣经，对着上帝宣誓，宣誓啥？伊效忠以万国公法做精神依据的美国宪法。所以这点非常重要。不管伊讲啊，伊大选期间哦，互相攻击，讲伊的人格安怎，伊的安怎？平常时品德安怎？哦，伊是啥物地产大亨还是啥物？迄人拢无管伊，为啥？任何人伊个人的品格，伊是啥？是候选人之前，伊在民间的表现。但是伊只要就任做啥，美国总统的时阵，伊就必须爱受到副总统、美国国会，包括司法的哈监督，是不是安尼？监督包括效忠美国宪法。这个时阵，无论伊安怎人格，伊是咪所做的一切政策、甲行政，包括外交甲协调，其实美国总统最重要的伊个头路是啥？外交甲协调，足侪行政的部门伊爱去协调啊，包括外交，伊爱甲世界各国去啥去做伊个外交，这是美国总统上重要的一个角色，所以大家了解吼，甲咱平时咱所了解即卖。台湾地理总局，大家知吧？为什么叫台湾地理总局？了解请举手。为什么叫台湾地理总局？大家知影吼，台湾民政府甲台湾，即马台湾中国台湾治理当局是两个无共款的系统哦。咱啥？战争法
旧金山和平条约这个架构里面的台湾民政府，依战争法所成立，由被占领地的日本台湾人所成立的嘛，台湾民政府。中国台湾独立东局咧，伊是当时第二次世界大战了后，麦克阿瑟透过1945年9月2日1号命令 ，Colonel Number One 派蒋介石的集团的军队，单于咱知嘛吼，带着的军队来只成立啥？台湾的平和列岛中国军政府，甲台湾平和列岛中国民政府。但是伊使用的名是毋是使用这两个？毋是啊，使用啥？台湾行政中华公署，另外一个咧，大家拢知影，足歹的对无？啥物单位？警备总部，足歹的，大家拢会记得嘛？你知无听的掠去啊？消失去，人间蒸发边缘，今日饭食食连你，人家孔门，莫名忙有伫底哦，带去啊就无回来。消息就对，唔知风高野外就对，变调带起来，唔知啊。所以为啥叫白色恐怖？原因就只，台湾台湾人的是啥？是啥？国民党啊，就是伊个集团。但是伊伫个1986年，就是9月28日，大家知影无？其实民进党。伊原来的本质是啥？共款为迄个内底系统出来。大家想讲，民进党较爱台湾是吗？你有感觉怪怪无？伊效忠是啥物？流亡的中华民国，迄个体制，伊拔袂开啊，是啥？伫个系统内底有饼好食，伊会放无？会放无？会放咯？你在规家境的，你叫拔拔的你哦，拔袂你啊？佫只爱选举的。即届，咱台湾民政府有派代表去参加呐美国的美国大选的观察的迄个团体。咱看迄个网站吼，来，我们看一下网站哦，许先生好啊吼，我们看一下官网，足精彩哦哦，来，咱先想一下吼，咱初级班所上的两个重点。来，我问一下，你有上过初级班的野手？谢谢。今仔日头一届来上高级班的，也未上初级班的野手。哦 ，OK， 要记得吼，后礼拜初级班会过来上课吼。来，咱看一下官网，来往面顶刷，我刷到面顶的，来往上移吼。我在观察一下，好，观察一下杂志来。G7， 好来 ，G7， 咱点开来。台湾人的政府，伫咧G7 内底都有啊，哇！伊内底啥？2016年 G7 七大先进国首脑会议，了诶，伊占这等于是全世界上强的七个国家，对全世界等于联合国的要推行的。有决定性的方向，就是这七个大国家吼，来咱看一下。哦，咱看好无？咱看一下面顶，台湾 Taiwanese government， 台湾人的政府。这 G7 这个专刊哦，这七大工业国，美国吼，咱看一下来底内容来，哪七个国家吼，有挂旗帜嘛？哦，你看。嗯，我跟来，你这伊咧，好，哦，那网站，各位，你有上台湾民政府官网的加牙手，谢谢。阿伯唔知阿边阿上的加牙手 ，OK， 就简单的吼，你记得搜寻引擎打台湾民政府就可以了。好，因为咱点阅率真广了嘛，七大工业国喔，这个呢哦，对一个国家，英国，再上。德国，搁啥？日本，哦，个人啊，这几个六个，搁美国往后伫内底吼。这七大工业国，这有熟捌无？这是啥？安倍晋三，来往上，往下一页，来我们看一下下一页，不看哦。这啥？
美国总统，哦，过来呀，就是七，一二三四五六七，是不是有七个？哦，这都是七大工业国最主要的南宫首领以上，有的是做总理，有的做首相，有的叫总统，哦，这每一个的等于管理者就对了啦，哈，来。啊，我们看一下下一页。这里对，这对，这栋的个，唔通阿公这是奖杯哦，哦，这对栋101大楼，哦，这在讲啦，台湾人的政府 ，self determination 就是讲咱用家己的意愿来选择咱后摆意向。我问大家。有三项国籍的选择，第一个，你要选择做美国国籍的，请举手。好，请放来。要做日本的国籍，请举手。谢谢。要做中国国籍的，请举手。无啦吼，唔知影请举手。啊，无举手啥？大家要记得吼，因为这投票，我相信未来的。做安尼一个决定，吼，现在因为咱即马每一个人，各位，你有国籍无？你有没有国籍啊？没有呢。我们现在拿咱即马提迄个护照是对一个团体，中华民国流亡政府在台北的护照。嘿，那是不是正讲的正常国家的护照？不是呢。伊甲咱取缔，咱嘛爱甲取缔啊！你知影伊护照伊用啥个账号去做？你知影？各位知道吗？用新加坡的账号去做他的中华民国所谓中华民国的护照。哎，你要大概有上过台湾史解码，上过台湾未来的展望。哦，你要看大三讲师，迄课程内底有甲恁讲啊，足详细，我有听到。哦，所以基本上，各位，这是确实的哦。哦，中华民国它的护照并不是使用中华民国的身份去申请去制造的，所以伊的护照出国有问题无？绝对有问题。哦，来，好，我们看到下一页。然后想讲，台湾人的政府，应该是上这张相片应该是上上蔡英文对吧？真实的，不是。这个人是谁？这就是咱台湾民政府秘书长林志升，哦 ，Roger C. S. Lin， 这英语名你绝对爱熟吧？好、哦，来，哦，这就是咱2016年，哦，新春的聚会，对，这咱去大家举行的，哦，大家有看过无？有啦，哈、哦，好，来，我们看下一页，哈、哦。无啊啦，哦，这就是 G7 来对的内容。OK， 好，那我们回到上一页哈、哦，回到最前面。那你来看一下国务院哦，美国国务院又加台湾民政府这两次控美案的官司的内容。有更迭国务院美国国务院的网站，来我们看到第二页这样。哦，2006年的10月24日，台湾平民林志升等228名本土台湾人去控告谁？美国政府，当时美国政府的总统以上，布希，国务卿的莱斯，控告啥？台湾国际地位与台湾的人权保护为诉求。去控告哪？美国政府，这头一摆的内容，来，咱看一下，有暗号哦，有暗号吼、哦，来，咱看一下，看面顶这，哇，08-5078，哦，这就是这个头一摆美国官司控告的内容的迄个官司的资料，哇 ，Dr. Roger C. S. Lin， 这是啥？秘书长，哦，这代表台湾民政府去控告呢美国政府。好、哦，那控告的人有几家无？这里法律面顶，美国伊的全名，请你来记嘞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政治的美国，有时会讲 United States， 无啥 America。哦，所以上海公报、巴西公报，伊内底内容真精彩。你伫新台湾论内底，你各位你有请新台湾论的亚手，我知影恁两位拢有啊吼，谢谢。来，各位两位爱记咧，来咱客客同心客因看卖下者，对这本来客客啊，客安尼得，嘿，来，爱记吼，谢谢。这新台湾论，请你一定爱请到登来看，哦，真重要。咱阿靠这几本讲义哦，什么机密、绝对机密档案、中国国情报告，那基本上是新台湾论其中的一小部分哦，所以各位足重要吼，新台湾论麻烦你一定爱请登来看哦，无足侪内容，民众包括前面这位解问，为什么的时阵你提袂出来，要安怎讲讲袂出来？哦，唔是讲啊，初级班上上的高级班。个上诶，啊，新台湾不用看，有问题诶。哦，诶，有诶，讲诶高级班上诶内容，其实讲实在，江苏甲你提供意见，高级班的内容比初级班搁较深，所以你必要一定要干呐，新台湾读过先。哦，因为高级班你上高级班跟初级班之后，各位你就会拿到一张什么证书诶？诶，证书的啦，你适不适合来什么？参加台湾民政府的运作，真重要哦。哦 ，OK， 来，我们回到上一页哈、哦，我们看到那个国务院另外一个，也就是去年2015年台湾时间2月28号，美国时间2月27号，我们第二次控美，那控告谁？一样控告美国，跟着谁？加告中华民国。哦，来，我们看好加哦。暗号在这 ，case， 有没有？这个是编号。那在这边，好看哦 ，document 23，哦，2015年7月15日 ，page 1 of 3，就是三页内底第一页的部分。好、哦，来看一下 ，Dr. Roger C.S. Lin， 好、哦、，Julian Lin， 这是谁？夫人，好、哦、，OK， 来各位缅甸，各位，这英语有熟吧不？认不认识台湾 civil government 以上，各位你就是了呢，有好哦，来拍拍，你还是有参加呢，哦好，来我缅甸来看一下，广告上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赶快再广告啊哈，来看缅甸哈，来我们看一下。在哥伦比亚联邦地方法案特区、哦、OK， 往上翻、哦、这里面官司的内容大家可以上网去看、哦、来我们回到官网，这就是他的部分，就是在美国国务院网站、哦、所以全世界看得到，看得到吗？美国总统看得到吗？全世界都看有，川普是不是动算了、啊，以势必然要接受奥巴马的交接，包括这两次官司被控告的内容。美国最大的利益，其实他在亚洲来讲，对亚洲来讲，伊就是爱稳定，伊爱预防啥共产主义扩散。因为美国最主要的精神，大家记得哦，美国最重要的精神，反共。各位你会记得反共反共善，因为美国是什么资本主义，资本主义的国家，共产主义是什么？是阶级斗争，无产阶级专政，等于把资本主义的系统破坏掉的、哦、所以美国非常重视这个问题，只要共产主义发达了，对美国就是一个威胁，那我了解哦，所以这种真重要，所以绝对机密档案啊，中国的国情报告，你手中的讲义会记得有时间掀起来看哈。那秘书长在里面有写非常多的重点，我希望各位同心学员，你把它读熟好不好？哦 ，OK， 好，来咱看哈，看网页，来往上翻。哦，咱他看的是官司哈，在国务院的网站的资料，来，我们点这里。
点这页哈，点来看，来往上翻。12月7号哈，台湾民政府新闻公告，27号开始到11月8号，美国大选的期间，会在美国国会议员的专属刊物 （roll call） 刊登什么文宣广告。每一个国会的议员都会收到这个刊物。这个刊物其实说真的就是等一下，政治精英会去摕到这份来报纸。哦，摕偌济咧？即届吼摕到11500份，免费送到国会，有400份要送去白宫，拢是免费赠送。所以这是成为啥？1955年了后，国会山庄的报纸，哦，又叫网站，各位。台湾民政府官网的网站直接连结，我们都是公开的。各位爱给人哦，台湾民政府没有什么秘密，咱拢拢是啥公开。咱发力这条路康庄大道光明灿烂，有需要嗯卡卡无？有需要无？发力就是发力，丢就是丢，唔丢就唔丢，唔免讲啊，明明丢的，讲到唔丢，丢唔丢，搁爱讲到丢用凹的，用骗的。无需要，哦 ，OK， 来往上翻 ，roll call， 这就是来对内容啊，来看往上翻，哇，这重要，参加，重要的家 ，suppose 提供的单位是谁？台湾 Civil Government， 这 logo 有写吧？有写不？这是哪个地方的？哎呀，对啊，国会议员都看，是不是看得到？哎，看得到无？哎，好，来往上，我们看上一页哈、哦，来看一下哦。注册哈、哦，登录，这是这届选举内底哦 ，Journal of Election Impact Conference。OK， 往上翻哈、哦，往上翻。哦，哎，看我，直接。好、哦，来，我们回上一页。好，来往下，来我们看一下这边2018新闻公告，我们看一下这个点一下，宣声麻烦一下这个。好，我们刚刚有看了哈，来上一页。好。这次来2016-1103，我们这一次有受到邀请哦，来往上翻，率领台湾民政府美国大选观察团，什么时候出发的？11月7号，由秘书长夫人哦 ，Julian Lin 带领10个人观察团前往，除了观察美国大选制度、政党结构、民主制度等重要事项外，将会晤谁？参众议院跟议员交换意见，会讨论到什么台湾的问题，台湾问题啊，哦，另外在11月10号，昨天，有没有台湾问题政策研讨检讨跟检视观察团预计14号返回台湾哦，办公厅的一个新闻公告。好，我回到上一页，各位官网每天。我的每两天你记得都要上来，我们都有最新的哦状况。来往上看上面这边，来11月4号大选期间台湾民政文宣广告的版面 Washington， 这是观察家、哦、CQ Roll Call， 来点下来，点来看，点来看、哦、点下来，来点一下、哦、来往上，这有写无？这里对放这种物件天灯，对吧？这是一个特色，但是就环境保育来讲，这是不是很好的东西？哦，但台湾民政府咱会记得用天灯的物件，慢慢那个啥排除掉，因为天灯绑嘞，你修，敢真正不会天顶去？会修不好呢？去卡到上，招了人触电会修厝呢？哦，这是当然是增加啥国外人。外国人对台湾的印象，哎、欸，天灯台湾才有啊，101大楼，这是一个代表性。来往上翻，好，来我看啊、哦、，On the world stage, it's time to act for Taiwan。好，往上来看一下，好，我们看在这里，
这几对，是不是讲台湾？来往上，很多有没有？每个专刊里面都有我们的 logo 哦。好，看到三页，我带着大家一起看哦。好，过来，这边上面这一个，点这个，参访美国总统川普哦。美国大选参访团来往上看，台湾民政府2016美国总统大选唯一受邀参访的台湾人的政府 Taiwanese government 2016年11月10号参访美国总统川普当选庆祝晚宴的现场在哪里？华盛顿的川普饭店 Trump 来往上，我们慢慢看，慢慢看，来往上有没有？这上面有Trump International Hotel 来往上看一下，我以前有这样吗？中华民国还是台湾第一党叫有法度入去吗？有法度办活动吗？为什么台湾民政府可以？好，来往上入去了，好，再来 CQ Guide to the New Congress，这是上川普就是第45任的美国总统，这是上像代表对一种共和党、哦、你也看到你的代表哪民主党、哦、这是我们对美国还有一个初步的习惯、哦、不然没有看到大象民主党然后看驴子共和党不对哦，刚得败、哦、OK Congressing Hero正在征服的英雄，对，他已经得胜了。好 ，OK， 来往上。Rolling Roll Call， 好，怎么样？这个 logo 是谁的？台湾 Civil Government。OK， 好，来往上。就是他在注册哎，我 APP， 我们要提供 APP 哎，直接扫了就可以上网站哦。来往上。我们看到昨天的情况。哦，有看直播的请举手。例如去官网点直播阿伯啊齁张哦，哎、哦、这有没有？这是谁？夫人。好、哦，然后看到有没有？我们请各方的重要的政治精英或讲演讲人哦，在台上来讨论有关于这个大选的一个见解哈、哦。来往上看，啊 ，Reserved for Taiwan Civil Government 有没有？来往上。人足多哦，蟑螂人有够多，来往上，我来看路底下，哇，巴肚会枵哦，哇，足好食的，足好，你看我，全部拢上，阿毒啊，有没有 ？OK， 来往上，这就是咱即届办的酒会吼，来往上，看我，有没有？好，来往上，这个都是我们一些。讲师跟一些中央的阁员代表哈，往上，我们看一下，都跟各地方的政治精英来说做探讨哈，来往上看，怎么样？好 ，OK， 好，这是咱看物，在美国那边的看物有没有？来往上看 ，OK， 好，怎么样？好，来 ，OK。这是美国，哦，这没假的哦，来往上，民主共和党，哦，共和党的那个代表的吉祥物大象，怎么样？手机是不是有 QR 码？那你一扫就用入去啊，入去的官网，哦 ，download，OK，往上，怎么样？你现场的哦，哦，来。好，来与《华尔街日报》的代表会谈，这重要有没有珍贵的镜头？来往上看，电影那残景，咱今嘛得点电话看哈。过来，10月9号与以色列代表还有什么观察家、记者等完成什么会谈 ？OK， 这个是以色列的代表，来往上有没有？
他在这里，这谁？大三讲师，好 ，OK， 来我看，啊，这都是什么夫人？还有我们中央的阁员，来往上 ，OK， 好 ，OK， 重要的聚会，来往上看，对不对？是不是我们都穿这个衣服啊？哦，各位是不是一样？好 ，OK， 往上，有没有？另外。台湾地理东区，我都像安尼无办哈盛大的酒会跟聚会，有无？我都无多。伫华盛顿呢，因去美国加一个所在，向什么园啊？我袂记得。双向园对，双向园伊加升级因的旗帜尔，马上就出代志啊，有无？对吧？好，来。对，重要一句话：有理走遍天下，无理啥，寸步难行。有名分，你就有话可以讲；有地方、有权利，你可以去行使。你、欸、没有名分诶，点点食三碗公去边啊姑，连出名都无法多出名，像啥像小三同款。好、哦、，OK， 来往上。好、哦，来有没有台湾问题会议？好、哦，来往上看哈、哦，往上看。精彩的照片，哦，你看，等一下哈，不睡哦，哎，好，来，底下，另外建筑物哦 ，OK， 再来，你美国华盛顿邮报总部的选情中心，哦，你看，哇，你刚选举总控开票状况，大家拢底下来看，来，有没有？来往上，慢慢看哦。OK， 继续。来，好、哦，这里11月7号，台湾民政府美国大选观察团从桃园机场正式出发。那另外三员团员是在华府直接会合。哦，这都是咱这届去的参加的那个代表。好、哦，来我们给他鼓掌一下，好不？来 ，OK， 好、哦，谢谢。我们回到最前面。垂到最前面上页，上页、欸，不要打叉哈、哦。OK， 好，好，那我们看一下那个这个，这两起发生的代志，2011年10月29号，来，咱看一下《苹果日报》，下面叫征服者，好、哦，来，哎、欸，有声音无？上面这一个，那个荧幕可以稍微缩小一下吗？来，往下翻。等等，这边跳过广告，来。来。OK， 来。哦，安尼得，安尼得。奇怪，你看，这台飞机足低调，不太跟那个旁边的民航机无共。这里对，松山机场 KC-135 空中加油机出现伫对松山机场的，2011年10月19号吼。停机坪边啊，佫有一台救护车。有奇怪哦，这台救护车载的啥？一对美国籍的阿公阿婆，伊讲太太早产，要带囡仔去对，去日本就医，开一台较大台的加油机，真大台哦，停3点钟，然后呐，送去日本就医啦，你看，咱台湾有病院无？有无？台湾有病院无？啊，为啥？为啥用较大台的加油机载一队的翁仔某的长囡仔做伙去日本看医生？为虾米？就是咧宣誓，台湾是送个军事政务舰呢？对一个美国啊，话来就来，有需要经过地理东局的同意无？无需要，为虾米？根据《旧金山和平条约》23条A款，
主要占领宽国就是有这个权利啦吼。来，看面顶者，那一挂时事吼，咱稍了解者。这几天发生诶，在1月初9，印度金融震撼弹，也大钞突然变废纸，500的卢比加1000的卢比，咱看内底吼，来看内底咧，来看吼，印度的总理莫迪。8号的晚上发表演说，突然宣布5月开始废止国内500跟1000的卢币纸币，来很黑钱呐、啊！一唱得出来的黑钱，不得不把它拿出来。所以，在黑钱，你只要顶头加一个政策发布落去，无效就无效，都紧鬼拢乌乌出来啊！因为这黑钱为啥来往上翻？洗钱呐、啊，贪污，哦，来往上，一文不值。ATM， 哇，有影响有大无？来往上，这就是政治的方法。哦，伊就是要制裁一寡只黑钱、黑钱。哦，你看好，所得税、黑金、贪污，全部。哦，我扣税，这个就是政治的。哦，来 ，OK， 咱看了解的哈、哦，这是印度的金融消息。来，我们看到这里，那姐，来，这是什么？来，这什么东东？来，整理一下。好、哦，来。日本防卫大臣，来这个打叉。道元朋美，哦，8月4号接受日本媒体访问，重申不认为南京大屠杀有百人斩的事情。伊嘛知影，南京大屠杀是真啊假？真啊假？假呢？哦，你我相信，认为假的请举手，真的举手。南京大屠杀是真的，请举手。不知道的请举手。免拍谁啊？一定要举手诶，好不好？来，我再问一下，南京大屠杀不知道的请举手。哎呦，不要紧吼，来，咱介绍大家看吼。为啥伊防卫大臣有理由来讲？来，咱看调查报告者。各位，有闲爱上台湾民政府官网，你爱看这个报道吼。调查报告书，南京大屠杀的虚构，中国国民党捏造，中国共产党附和，哦，一个话声全部做一话。以前咧庄家有发现无？三更半夜一只狗吠，其他的狗会做伙吠无？哎呦，啊，结果是啥？迄头先咧叫迄只狗是啥？看到乌影尔就叫啊！啊，迄乌影是真啊假？哦 ，OK， 来，咱看面顶只咧讲，你做兵就知，歹人你咧压犯人的时阵穿的安尼样无？会无？像打笨打安尼会无？一般是咪穿枪口拢拄甲人先固定去啊？对啊，唔对？对唔对？对啊，哦，安尼看这张，敢看相片就知啊。哦，来 ，OK， 表情有较轻松无？你要去用啊，那有可能表情较轻松，来往上。哦，你看，动脚手啊哦，你看这个人莫上，这个是啥？什么囡仔？小朋友来，甲放伫遮。中国娃娃来看，这个上王小婷，好不好？来看这个，这边啊这上，有小白啊。这全世界四大杀人魔王之一啊，哦，史达林、希特勒，过来让蒋介石过来让毛泽东四个，150卡没啊，哦，结果做一间庙搁甲拜，哦来，咱即下大部分人哦，咱的目前到底台湾即个本土单人，大家共同拢犯了一个错误，拢认为啥？
咱是中国人，又阁是台湾人，咱祖先为登山来的，变讲去卡到这个无正确的观念，变讲家己本身对台湾的认知就产生啥错差去啊，会分袂清楚啊。你是中国人还是台湾人？分袂清楚啊。哦，所以你刚刚这是家己厝内底代志，其实唔是啊，这是中国内政的。哦，来皇上，我这囡仔的阿兄，甲伊本身，这我大人开始安排，然后翕相。来 ，OK， 好、哦，给我做这相片出来，剪下贴上，好、哦，来往上搬。各位，你有看这无？这基准线，咱国际有一挂建设小组在办国际的刑警案件的时阵，刑事案件用相片来推断，你来看。日头同款一个时间，有可能影方向无同无？你有看这影无？有会错安尼，有会错安尼，哎无？佮有安尼，一个太阳这样照下去，竟然一个这样，一个这样。啊，这个相片有没有问题？足厉害呢！这相片哦，孙中山坐伫顶椅诶，后壁有两个军官，陆军黄埔军校的军官。站在后面，蒋介石在旁边，他可以把孙中山后面那两个军官把他洗掉，留下蒋介石跟孙中山。公安一起叫做孙中山把中华民国传承给蒋介石。哦，诶，有法度安尼说，有法度，当然有法度安尼剪接无？有啊，哦，伊拢专门做这种勾当。哦，明明无爱相片去制作出来，哦，来往上。趣味在这哈，1938年8月才做出来的武士刀，竟然可以在1937年的11月拿去砍人，可不可以啊？每年8月才做出来武士刀，今年的11月都拿去扑人啊，有遐厉害哦？哦，这有夸张哦，真夸张，来往上。咱的印象当中，日本人的穿衩，包括伊的行为，是毋足规矩的，会乌白穿无？戴钢盔，内底阁唱小帽，啊，迄个钢盔带还不绑好。你有看这面顶遮无？这内底是毋是一顶小帽？伊的阿边阁会穿安尼吗？你看这，阁徛像安尼。啊，这对是啥？这就是蒋介石。伊甲当时要留伫南京城的中国百姓，无愿意对伊走的，对伊逃亡的，愿意留落来甲日本帝国的军队参汪兆铭、汪精卫做伙为中国拍拼的近代化的人，不爱走的，用机关枪甲扫死，遮的尸体拢伫遮，啊，这军服卫队来，对战争是咪死人？日本人的阿兵哥会死去无？为身躯衫绑起来，然后啦，穿在身躯的，无啊个挂的，啊唔知安怎挂，所以起出来安尼挂安尼啊，吼、哦，所以这规堆的，有无？衫安尼，无整齐，有诶你啊看，来往上翻。伊只爱判断你个，家己慢慢看哦。这两束衫，1938年6月1号之前的衣服，跟6月1号之后的。哦，有迄个日本的军服，有做啥改，对变改变吼、哦，本来挂遮，吼、哦，也军阶来讲 ，OK 吼、哦，来往上，来，我问大家，这对一个的军队，啊，中国军队啊，国民党的国军呐、啊，国民党军队有没有看到？来往上，有没有？看就是安尼。很慌张，对吧？来，往上，往下，往下，往下。来，日本帝国的军服，来看有无？这有无？啊，来看往上，伊这有无？他这有没有？他这有没有？
无啊，圆的啊，圆的啊，它是这样子啊。哦，有没有肩章？没有、啊，来往上。咱爱理性，目睭天乎鬼，天乎光，来甲做判断吼、哦。来往上，你看爱清楚标准的图阁画出来。每一个阿兵哥要做兵，吼、哦、军官伊拢一定爱照啥照图啊，这种装备来穿吼、哦，清楚来看。来，1938年的6月7日之前，军服，咸院公春人亲王，哦，你要看下穿啊嘞，有没有？有缘投无？你看日本军队的人就是穿安尼吼，穿啥来往上翻？他的刀子你看哦，他的军刀是薄薄的，是不是拿大刀啊？是不是拿大刀？不是呢，他的武士刀也没那么大只啊吼、哦。OK， 我来看清楚，有啊，有配武士刀、啊哦。OK， 来，啊、哦，来往上，哦这。拢索马的，你要看，还叫用杀害的，杀害的有无？来，我们看这倒，这穿啥？穿叉夹呢？来往上，日本鞋子，中国的女性会穿叉夹无？叉夹内底搁穿袜啊，会无？结果伊起来讲呢，这是南京大屠杀，日本军队杀害中国妇女，笑的啊，爱穿的鞋。出错啊！这根本就唔是嘛吼、哦，来往面顶，哦，你要看，佮透过电影夸张，这就是通州事件，哦，这被中国芝麻兵开肠破肚的日本平民女人，还有被枪爆，都把刀等啊，佮切落开，这敢中国人才做会出来，哦，来 ，OK， 你要看我。乱七八糟，好来往上。来往下。看到这里齁，南京所谓铁证通州大屠杀的照片，通州事件对日侨齁，不是支那女人齁，可以去做捏造的资料。去用台的，结果是去用五三变做凶手。还有玩弄无？有玩弄无？玩弄吼，来往上，来 ，OK， 来，哇，下骹真济，搁做蜡像呢，好、哦、往上，好、哦、，OK， 时间关啊，大家会记啊点来看吼、哦、，OK， 好，接着，来下一个，哦，来这个。这次美国总统大选，各位，蔡英文是不是派代表过去？伊迄个会场吼真古锥，像迄学校的迄个聚会的迄个什么中正堂啦，有无？一个讲台，面顶一根旗帜都没有挂，啊，敢用一个民进党、民进党什么什么观察什么候选人什么？聚会、哦、用一个红包啊，里面一根旗帜都没有挂，连民进党的党旗也没有挂、哦、各位你上网去看哈、哦，这些人拢无，来拢看面顶，你看我，来这个点来看点，没有声音了，来来这里、个、这里、个、切过来，这里、个、这里、个。在奥巴马竞选总部的大荧幕上打出当选字样。4年前，奥巴马竞选连任，台湾媒体直接在芝加哥总部掌握开票情况。今年台媒向两大阵营申请采访，竟全数吃闭门羹，无缘进入现场，导致今年台媒只能在美国街头感受选举气氛，或对着荧幕收看网络直播，前后不一样，连采访证都拿不到。双边关系难道有变动？跟新政府会有关系吗？就没有关系了哈，因为我想这是他们可能选举作业上的一个考量。绿委摇摇头否认美方此举政治有关，但新政府上台这回派出的官选团层级也差很大。绿营由中常委蔡宪浩率团出发，同行的还有发言人林南固、蔡英文特助以及几位立委的国会助理，外加几位工作人员。对比4年前，不少立委亲自参与，今年几乎只剩党工的影子。So far, under President Tsai, we've had a good start.
to do more. They're tired of hearing from me. I always tell them, you're not doing enough. 就连美国知名学者也对蔡总统提出质疑，就怕台美友好产生变数。川普的这个经济政策比较不友善吗？比较不清楚啦。不清楚，哎，对，就他可能的影响会更大一点。选这两个总统是一个是用枪自杀，一个是上吊自杀，这是美国人自己讲的话。川普、希拉蕊谁当家，对台影响各部会密切观察。美国总统大选跨海延烧，牵扯台湾政治敏感神经。TVBS 新闻刘玉华、学新采报道。哦，谢谢。OK， 来，我们看到上面这个。日本帝国总统府、总督府在台湾所留下的日治建筑物，咱大家各位爱去注意哦。即马足侪即个历史的古迹的建筑物，咱发现为家人有一个拢起来翕日本时代电影的一个像仓库，无代无志的倒火去用烧掉，即马烧到底，烧到台中来啊！哦，历史建筑物遭到焚毁，台中州厅附属建筑群来往上，11月10号的新闻消息，咱随时要注意，要关心。哦，咱大家拢知影，咱住伫厝头家的厝，厝头家的物件，你会用甲烧掉无？可不可以啊？可不可以烧掉？哎，各位，中国台湾地理当中一直。台湾，伊是毋是台湾的主人啊？是啊，毋是，毋是呢。就算是美国的总统，伊上侪啊，握有台湾的占领权呢。管理最后拢爱问伊呢，会当放伊下骹的人去人烧人的厝吗？而且这是啥日治建筑物呢？有没有得到日本天皇的授权，说把它烧掉？有没有？啊，为什么把它烧了？来，我们看一下。哦，好，附近的住伫遐翕，甲翕起来，来往上。台中市三民路，台中州厅附属建筑群，10号早上火警，1920年，亮起。这是咪日本时代？是啊，毋是？是啊。所起造的，吼、哦。历史建筑物来往上翻，《苹果日报》日治时期台中州厅附属建筑群5点多发生火警，旧式木造建材来往上，伊拢掠迄个缺点哦，插迄、那个插座的木造的吼，拢挑地甲烧掉来往上。哇，进一步调查，台中市呀。日治时期就被规划作为总督府的厅舍，至今是台中市政府的办公处所。台中市的市长，你无好好照顾，你有失职无？有没有失职？好 ，OK， 好，咱新闻光阿家，我们回到我的 PowerPoint 好吗？好，来，好，这时间大家在做一下分享哦。2012年的2月28日，亚麻塔尼就是新日本政府的山谷参议员，伊在参议院第43号的质询哦，有去问到日本政府有甲台湾配偶的主权交予中华民国无？有提爱问哦。放弃的是主权，还是主权权利？来，我问大家吼，你大家初级班上过啊？新台湾论你有啊？你有读啊？有读无？好，来，我问一下，放弃的是主权的，请举手。主权权利的，请举手。谢谢，哎，大部分拢有一个印象吼。旧金山和平条约第2条的 B 款。咱国去帮咱国爱复习一届，印象还更好深。Japan renounces all right, title, and crown to Formosa and Pistoiis。新的日本政府放弃的啥？是对台湾朋友的啥管理权？管理权啥？主权权利。
但是对台湾澎湖列岛，包括南海，伊的主权义务就是啥？爱保护，出兵甲保护，这个权利咧，这个、义务咧，啊，搁伫底哦。他虽然没有办法去管理，但是他的义务还在。所以有的在网络一寡无了解的民众会甲咱提问哦。美日安保条约是不是还有效？有没有效？根据什么来的？美日安保条约是在什么基础之下才有美日安保条约？对，就是以旧金山和平条约国际条约为基础所订立的美日安保条约。美国是基于什么前提？占领权利跟占领义务，新日本政府嘞，是以主权的义务，也就是残余主权，基于这个法理的根基来呢，保护台湾澎湖跟南海。所以台湾啊发生国际战争的时阵，咱需要每一个咱的囝儿是谁去做兵无？哎呀，免，为什么唔免？因为咱是比剑领者，伫战争法内底，比剑领者、比征服者有需要爱做兵，无需要。哦，因为咱甲剑领宽宏是啥物关系？敌对的关系哟、哦。哦，所以伫战争法、战争法的架构下，台湾澎湖列岛所有的 civil 就是所平民，我们只要什么接受。占领方、占领军的保护，保护我们的平安、生活的幸福，以及什么和平的状态。哦，那占领久了，占领军势必要离开，为什么？因为有战争法的规范。哦，这很重要的一点，对对战争法这个 SOP 里底重要的这个观念。哦 ，OK， 天皇主权，法律至上，咱上初级班就知啊。是谁建立到台湾完整的主权？谁？日本天皇，不是日本哦，日本天皇哦，哦，日本帝国，咱也知影有两个头，叫做二元制，代表所有权的是谁？日本天皇，代表管理权的是谁？日本政府，就是日本帝国的帝国政府，因为第二次世界大战。美国总统透过武力征服的邪能量原子战 conquest 征服日本天皇，让日本天皇底下他的管理者日本帝国政府交出什么管理权？交给谁？美国总统。哦，那所有权有没有交出来？有没有？有没有任何至今为止有没有任何国际条约？把日本天皇对台湾所保有的所有权从他手中拿走，没有哎、欸，哦，因为旧金山和平条约第一条的 B 款，哦，日本天皇的管理国家大政的这个权力被什么悬置 suspend， 悬置起来了，所以呢，日本政府他可不可以管台湾？不行，那日本天皇可不可以过问政治？国家大政不行，哦，所以各位，咱今年十二月二十一号，哦，差不多十二月二十、二十一号，咱每一年拢会去对去日本东京皇居去上，家日本天皇接受，哦，各位，每一个美国总统上任了后，拢爱去找上，爱去找天皇，川普会不会去啊？会不会去？为什么要去？为什么要去？你在想哦，那你该问哦，为什么奥巴马去之后，川普当选美国总统，他还要去找日本天皇？为什么？很简单，因为他是征服者。总经理要去找董事长哦，哎呀，免，董事长你这。总经理本来的日本帝国政府的内阁总理大臣，现在换谁？
换谁？管理者变谁了？管辖权就变成主要占领权的谁？美国总统。哦，所以台湾的国际地位其实很简单，就是那两幅图，还记得吗？看到左边那一面图，我们要讲什么？请把台湾民政府的主张跟立场，这个时候你要很熟喽。哦，高级班，咱上到高级班的时阵，台湾民政府主张一直立场，爱国足色啊。哦，因为初级班念读完，咱当然一定要学习。主张一直立场，第一点，依据国际法律，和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来看到咱接受并且学习者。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美国总统握有台湾占领权，美国总统有责任顺万国公法实现台湾地位正常化。啊，有记起来无？有记起来无？有记起来，你透过图来记忆。哦，咱高级班要比初级班要进步哦，哦，不要退步哦，哈、哦。OK， 这个图面我等下给大家看，现在伫遮。哦，这是代表。当时大日本帝国领土的范围包括啥？朝鲜半岛、欸哦。美国总统也是朝鲜半岛的征服者、军事占领者。下面叫做军事占领。你战争化来对，大家想讲，哎、欸，我伫台湾啊，伫路的拢无看到美军。各位，美国的美军敢爱互你看得到？唔免的。为什么？伊只要两个钟头之内，两点钟以内，伊有法度甲军队马上开来甲占领地台湾，安尼就好啊，安尼就算军事政府占领。而且佫特别一点，每一国的国家的飞行机、飞机要飞越台湾澎湖的领空的时候，要经过谁的同意？谁的同意？美国呢？你要经过美国的同意。美国在去年就发生一个状况，就是香港一台飞行机三更半暝讲要飞来台湾，清泉岗基地的塔台马上就告诉飞机，香港的班机叫他飞回去，他有这个权利，有发生这个插曲，这个香港的班机折返的这个消息，大家应该上网去查，很有趣哦。这是啥？军事占领最高的权利。叫你飞回去就飞回去，不飞回去的嘛，他有权利把你打下来，哦，有安全疑虑嘛，军属建物降量的下来，因为北贵爷呢领空军事政府军事占领的领空跟他的领海区域，主要占领权的征服者，他只要不同意，他有权利拒绝你，不要理解我，不要理解，因为他是降量价，还有听懂不？哦 ，OK 哈、哦。这个漫画有看过哦，辛普森，有吗？有厉害哦！这当时啊，2000年的时候的漫画哦，川普，结果正刚变真的呢。哦，这有网络影片同款动作，安尼溜落来，啊，再有一个举那个啦手牌吼、哦，同款嘛是落落来，这很有趣哦。来，往来看一届美国大选，这摆的大选结果哦，我足趣味的哦，大家会去发现讲，哎，这两个哦，哎，希拉蕊218票，川普276票，哦，这个是投选举人票的票数，但是民选得票哎，希拉蕊比较高哎，啊，为什么川普比较少？结果他当选了，因为在重点在这个区域，选举人的票，哦，这是美国参众议院各州，像阿拉斯加就有3票，好、哦、得票率啊，有没有发现？那为什么是川普当选，希拉里没有？重点在这个地方，好、哦。美国总统他是不是美国的三军统帅，对不对？对啊，哦，这一张图就让各位有一个印象，征服者就是这样子，有没有？白宫、
美国总统，哦，他可以指挥军队。网络上有个叫《波尔日报》，他摆这个，我们有看有没有看过那个救护车？救护车的 logo 是什么？是不是十字？我们世界产生危机了，那需不需要紧张啊？需不需要紧张？哦，大家记得有万国公法，金正恩、朝鲜，哦，这是谁？俄罗斯、中国、菲律宾、美国，真趣味哦！我有听到有大三讲师在讲啦 ，CPR 代表三个国家 ：China、菲律宾跟啊 Russia。哦，心肺复苏术，美国嘞 ，USA， 就是讲这啊出状况的，可能心肺复苏术有时候 usually 哈、哦、，sometimes always 马上就用 KO， 为啥？万国公法，你讲欧北来，全世界合起来无？会不会合起来制衡他？会不会？哦 ，OK， 像安尼啊 ，KO。川普的计划吼，咱伫网络我有看到，种川普他其实他的计划就是：第一点，立即宣布中国为货币操纵国，迫使对方回谈判桌谈判。哦，第二个，保护美国原创跟投资，使中方执行智慧财产法律，停止美国企业与竞争者技术分享，才能够进入中国市场非法与不公平的操作。然后第三，夺回数百万工作机会，重振美国制造业。这次选举，美国总统的选举真特别哦，中产阶级起来啊，中产阶级已经金十五年啊，十五年由精英政治所掌控的美国的政治，这次由中产阶级搬回来，决定性的把美国大选原本看好的希拉蕊搬回来，让川普当选。哦，所以中产阶级有没有很重要？百姓民众的心声，哦，这是民主政治里面重要的。但是大家要记得，我们的天皇大日本帝国，它是什么样的国家？是民主国家吗？是还不是？不是哦，君主立宪哦。我们权力的来源跟战争法是一样，权力来源是哪里？上面。由上面到下面，不是下面到上面，下面到上面是美国，哦，他们的民主国家，权力的来源是民众，所以他们的政治决定就是他希望什么，每一个民众要出来投票，有无？你有看他们的总统鼓励大家 vote vote just vote， 就是你一定要出来投票，因为算出来他投票率不够，三千公支持度不够的人接到。国家的管理的最后的大权，结果他代表是少数民意，会这样笑不？会不会被人家笑？会哦，哦，所以当然会鼓励大家紧爱出来投票。哦，但是君主立宪的国家就不是啊，权力位对来，像大日本帝国的话，是天皇到帝国政府，然后下来。那军事政府也是一样，军事政府就美国军事政府授权民政府，那。民政府是负责什么？民事。那军政府哎，军事跟外交，哦，两个合起来是对军事占领地人民的什么管理？哦，军事啊，我高的军事政府负责得啊。啊，民政府哎，民事。什么叫民事？吃饭、睡觉、买东东、市场一些普通的哦民生问题、经济管理，哦，大概是这样哦，大概这样子哈。哦，那川普也讲，那政府支持自由贸易跟浮动汇率，美中巨额贸易逆差不会再持续，哦，他就开始宣布了。那对倾销的商品进行适当的嘛征税程序，所以中共已经嘛对美国想超过，川普人啊开始也制衡了，哦，所以那个实质啊，那其实是很有问题的，哦。美国大选这个川普拿下。关键州 Wisconsin， 他取得了，他拿下来之后就取得了276张选举人的票，超过这个270票当选门槛，取得2016年美国总统大选的胜利。哦，难怪我讲不，
川普有表示，我看到这个国家许多潜力，开始什么开发它。国家中每个人都有机会开始开创自己的潜力，无论男女，我们将重建基础建设，让上亿人重回工作岗位。美国有多少人？多少人？2亿到3亿嘛，对不对？2亿多呢，不简单呢。川普他是一家公司的什么总裁哎？哦，奥巴马更不用讲，奥巴马他没有管理过那么大的公司，不简单呢。哦，那改天换你，你准备好了吗？哦，我要问自己哦，随时问问自己，准备好了没？法理的台湾人爱知道吼，美国总统不论他的人格怎么样，我们都不用管他。其实最主要我们的精神在这里，因为美国总统，我们看到旁边那边，我们是不是有看到奥巴马？一样，川普的太太一样要拿着圣经在旁边，让川普手抚着圣经，对着上帝的见证宣誓，效忠美国的宪法，以万国公法为精神。那我们要不要担心美国总统的问题啊？政治狂人怎么狂人？有没有必要？没有影响，哦，懂吗 ？OK， 好、哦。这影片就趣味哦，因为奥巴马之前的讲，美国在亚洲地区民主的模范是哪里？台湾。台湾怎么会是民主的模范呢？台湾这土地上是不是目前有两种不一样的人在这里？来说说看，哪两种人？男人跟女人。哦，来，征服者跟被征服者。大家看好这吼，我们当每个人哦，征服者，美国，他的盟友是谁？这是流亡来台湾的是谁？中华民国是朋友的关系，美国跟中华民国是朋友，那美国是台湾人的本土台湾人的敌人。好，那中华民国跟美国是朋友，那中华民国是台湾的敌人。哦，哎，都清楚啊。那敌人的事情，他的家里的事情，我们跟他是敌人了，我们要不要管他家里的事情？要还是不要？那敌人他要回去他家，跟他的大哥握手言欢，一起睡觉，一起吃饭，一起逛街，要一起决定他什么认祖归宗、九二共识也好，我们要不要去管啊？不要，很重要的精神。国军、共军都是中国军，那我们呢？台湾军，来记得，咱是台湾军，不是国军，也不是中国军。更加不是共军，哦，我们不是共产党，而且我们要记得，台湾这条法律的路走下去，有两个所在，你绝对不能去碰。第一，主张共产主义；第二，主张台湾独立，非常重要哦。你有记得哦？有没有记起来？所以独立的，主张独立的啊，台湾独立人民，各位，伊效忠啥？效忠流亡的中华民国，这体制哈，伊希望流亡来的难民会当就地用台湾的名变做一个新的国家。伊无要照法律来，伊惊抄小径走巷道，伊要行光明大道，袂，伊要两行啊，两行啊，甲啥共款？有甲鸟鼠啊共款无？会叫人讲无？诶，唔通哦。这个伊拉克光复节，各位知为什么？2011年10月18号，美国完全军事占领跟征服海山的政权。这天，伊拉认为台湾是亚洲民主的典范，安尼就出名哦。那为什么不把伊拉克改成在伊拉克在那个什么？中东地区亚洲的模范呢？哦，那征服了他那时候也可以啊。哦，12月18号，伊拉克光复节，今日应悬挂国旗，悬挂什么？美国国旗。哦，在哪里？伊拉克的人爱欢迎美国人进入。你要听我
要听得懂我现在讲哦。我现在是在讽刺现在那些认为台湾是民主楷模的政治家、美国的政客。我要提醒你，你不要把台湾当成民主的模范，你看错了，因为你不了解法理，请你好好读书哦，《战争法》《国际法》《旧金山和平条约》，好好的了解，回到的法理的正途哦。希拉蕊都知道，国际的争端要照什么？国际法，那、啊、叫国际法哦。那伊拉克呢？是不是到时候写伊拉克庆祝伊拉克光复，挂美国国旗？哦，那所有的人呢？伊拉克人就发行政命令，所有的伊拉克人集体规划做美国国民，可以吗？可不可以啊？不行哦。这次美伊战争当时的政经爱开钱无？你要看他开偌济钱，死啊济人，4419名，重建500亿，战争开支7630亿，都是美金哦。美金哦，军人受伤3.2万，伊拉克这边士兵死亡8000名，哦，多也两倍，平民呢，百姓有死呢，10万至100万，哦，制造出来的难民有480万。今天这个基金特别，那是联合国安理会。透过678号的公报，告诉伊拉克当时的海山政府，今历史上的今天，在1991年的11月15号，一定要离开科威特。今天11月11号，不是光棍节，大家记得，我们不要去过那种无聊的节日，那个是中国人他要过的，他家的事，我们要回归法理。那读正经话，这种重要的时间点，各位。你一定要记得，一定要记得哦。那伊拉克哦，第二次波斯湾战争什么时候？2003年3月20号到2011年12月18号，打多久？8年8个月又4个礼拜，在哪里打？伊拉克哦，多国联军推翻什么？萨达姆政权，就是 Saddam， 就是海山哦。因为那个萨达姆就是海山的名字，本人被处死，政经法来对战争罪，主谋必须被处死，怎么处死？吊死，用手啊拔的，哦，摕几枪上吊呢？大家有看过吧？哦，吊死哦。奥巴马政府决定撤军，各位，你有听过美国总统讲？为台湾撤军无？有没有？有没有撤军？有没有听过？无呢。所以台湾还是在什么状态？美国军事占领状态。哦，这个相对的，大家想看卖哈、哦？你看有多少的国家在打？美国、英国、伊拉克，还有伊拉克、库格尔德斯坦，多国部队。哦，这个澳大利亚。波兰、韩国、意大利、乔治亚、乌克兰、荷兰、西班牙，提供支援是谁？日本。哦，这维基百科里面就有了。哦，有没有看到这些啊？这些乌烟瘴气，这些就是要阻止联军跑进去。哦，有没有？造神运动啊，给拆下来，有看到不？主谋怎么死啊？战争法庭判决完之后就是这样子，哦 ，OK。现在伊斯兰国谁在操盘的？看清楚，这是真相。哦，有没有大日本帝国的领土，包括哪里？哎呀，还有哪里？北方四岛。哦，我这边，哦 ，Hokkaido， 本州四国九州 ，Okinawa。来，我们看看这个影片。咱每一个参加高级班呢，会记得，你明仔载暗时哦，低书
哦，甚至一定会跟你做面谈，你有要怎样选你的职务。哦，我们看一下，那日本新日本政府他们呢在做工程很厉害哦。好，我们看一下。他们很有组织哦，很多那个合作的厂商，所有的工程人员一起集合，一起做，这代表什么？他们协调能力很强。之前的，然后铁路地下化，要改成这样。兵到社里，多少人参加？1200个工作人员。最后一班电车到第二天最早的第一班电车。最后一班的电车来了，好，开始坐。铁路地下化，你看它花多久的时间，非常有效率。2:15:16:17:18:19，你看它工程有没有打结？有没有打结？自行运转，第一班的电车来，3:30还没到完成，有厉害吗？差不多啊。8:30还没到的时间就把它处理起来，1200名。哦，另外当时发生的事情，2013年3月15号到16号，15号的深夜到16号的凌晨来做的工程，涩谷站，它的地下铁路地下化那个电车，当然咱知道最近发生啥崩塌，有没有？大家记吼，那需要啥，大家斗三工，哦，那关心，因为啥，那是咱家己的同胞呢。各位，日本是不是我们的同胞啊？是还不是？是啊，哦，佮看安怎啦？手骨头后弯，弯家己，吼，莫背外口食碗来洗碗外，唔通。日本是我们自己的同胞啊，哦。有发现无？美国伫遮。另外，因每一个民众是毋是足有秩序咧听话配合，有无？日本警察哦，啊，每一个工作人员拢穿反光背心，有没有？他有编号，好几家公司诶。另外，伫台湾，另外较侪公司有法度做伙协调无？伊讲伊诶，伊做伊诶，伊无爱甲伊配合，伊送伊较大，伊无服从，会无？会发生无？会。为着家己利益，佮想办法啥，甲对方竞标甲排除掉，上好全部拢家己规划放弃。日本会不会？不会呢。进步就是伫遮，你说伊做个工事有稳无？有没有足扎实的？我相信大家拢见证会到。哦，伊打马甲，咱看咱普通的咱只一般工程做个打马甲，
高多少这无报啊，小看大卡车、山脚车高过，窟窿就出来啊！哦，大坑细里，啊，开始搁有人搁跋倒啊！你看迄个顶界迄地洞，迄淡仔加路，我相信各位你伫网络、电视也好，你通看迄面顶哦，有高无？较高啊，淡仔加较高啊！哦，哦，伊拢有穿反光背心哦，你。2013年3月16号，涉谷站与代官山站铁路进行地下化工程，有没有？五间呢？铁道会社路线的联系，一二三，我有没有？头先是安尼，要不要改安尼？哦，铁路地下化。最后一班的电车，第一班，哦，这开始在看有吼，看有啦吼，来，哦，伊最后一班当时要几点啊？开始做，几分钟？有发现无？有拖拖刷刷无？注意看时间哦，马上就做。哦 ，jacking down the track。哦 ，rain line 3:06，试行运转几点？4:50开始试运转。头一班的电车要来啊 ，arriving the first train， 1分1秒。你争输甲赢，哦，输赢。8年8万人。各位，你是台湾民政府后摆的行政人员、行政官、议员也好，一本比要大于一，这个原则你一定要记得。任何对国家的建设、对百姓的设想的，咱这方面都要做设想啊，爱做学习，这重要的精神，哦，好不 ？OK， 这重要哈、哦。为什么咱爱做代志爱认真？为着啥？效忠上。日本天皇，哦，天皇给咱，给咱的这个在这生活的土地，咱要好好建设，为百姓，为咱的子孙设想，我们当为着家庭我赚钱，啊，凊彩做做的，后摆就害啊，哦，老了啥，臭命，这条路像李元信的，我、哦、迄某咪人，啊，我落卜者，我命臭去啊，你好好做这条命啦，该历史留名嘞，会无？会，哦。哇，85年的历史哦。铁路地下化工程，为了不影响这条已经有85年历史的铁路，东横线跟捷运富都新线，每天就有多少人进出啊？有多无？来念出来，242班。哦，涉谷站，营运公司叫东京急行电铁公司，东急电铁筹备几年？8年，动员几人？1200人，多少时间完成啊？4个小时，铁路地下化，我厉害哦！哦，丢比贝尼，伊这个吼、哦，一般看是咪弄做伙，袂，这台行过安尼，这个行过遮，哦，这有连接的网站，哦，你也点来看，足趣味的。伊咧牛吼，这电车之间虽然它瓦，但是未烧融。这代表因做代志有定金无？有为设想无？为未来做设想无？有哦，这美甲功夫有够招文的吼、哦。路面人口盖不平的问题，哎，对，许先生这个连结可以按吗？可以吼、哦，应该是可以的哦。我们点给大家看。高级班咱爱上的啥？咱后摆行政甲参与哦，所以这重要这一挂精神，咱爱去学习，尤其是德国甲日本哦，咱走入近代化，咱都爱遮拢爱注意哦。可以啦吼、哦，可以按咯、哦。
有无小龙无？OK， 你要平看一下哈，谢谢。哦，许愿可以了哈。你看英国哈，英国 ，Policeman 设计师，他两辆列车结合在一起，精准的载客模式，咱看一下。英国哦，也铁道方面，你看安怎设计的哦，足精准的。这个一样给大家看一下哦。咱的眼光甲学习的对象，唔通加纯中国。全世界哈侪国家，哈侪优势，咱每一个拢爱去参观，爱去观摩学习哦。来音乐。再到郊区，然后送到奔驰中的高铁列车，说这样可以缩短旅程的时间。但是这个构想真的是完全颠覆了现有的铁路运输系统。你看英国月台可以转乘高铁。伦敦圣潘克雅斯火车站是英国通往欧陆的重要交通门户，从这里搭上欧洲之星列车，咻的一下，只要短短两个半小时，人就到达对岸的巴黎布鲁塞尔。时速高达300公里的飞快火车，把旅程时间降到最低，却还是有人嫌不够快。Fundamental problem that you have to keep on stopping and starting. With the modern technology, the modern trains that we're building now, having to have them stop at stations just seems ridiculous. 火车月台是招谁惹谁？火车要进站上下客，当然就要停靠在月台边，不是吗？ Your idea, moving platforms, we'd get rid of all of this. Yeah, and it's a fantastic station, but do we need to keep on building? And look at the amount of land this takes up.说的也没错，市区地皮寸土寸金。普利斯曼提出铁路运输的未来前景，就是要让月台消失不见。没有了月台，旅客又该怎么上下车呢 ？The tram travels through the city and then links up with the high-speed line outside the city. The high-speed train and the tram come together at the same speed, and the two trains dock. This allows the passengers to walk from one train to the other.Transferring between the two trains. 高铁照跑，乘客一样可以上下车，既不浪费时间，也不必在月台上哭等列车进站。完成接驳之后，两列车分道扬镳，高铁列车继续往前跑，接驳车载着下车乘客返回市区，打造一气呵成的铁路运输。Moving platforms is an idea that allows it to be.More like the internet, you can go wherever you want in the world without stopping. 消失的月台颠覆现有的铁路运输概念，如此前卫的设计要真正落实，不是一蹴可及，起码还要好几十年时间。犹如科幻小说里的旅行移动方式，假以时日，有机会在你我生活中出现。TVBS 新闻综合报道。哦，影片到这里，谢谢。来打叉。On this episode of China Uncensored, high-speed rail or... Road 人孔盖吼，咱伫路的前面看到迄个人讲正啊，有没有？是毋是足侪骑机车、开车也好啊？看到咱台湾这种人孔盖的时阵，目台拢会夹起来对吧？你遐酷相啊吼，包括眼镜拢会歹哦，会歹哦。你要看嘛，人德国安怎咧做？哦，来看这影片。哦，白白咧做工程，咱看人德国安怎咧做？美角功夫。哦，来甲放大，大家看，这德国的影片来遮。OK。
这是不是 lucky 啊？有无？随来走，刚 lucky， 然后随来走。有无？你有感受到德国人伊做代志拢用手来扭，有无？有发现无？在做这个在做什么？你有看卖有病无？啊，搁试看卖啊嘞，看开会开无？哦，有诶，做做这挂开袂开啊？你看卖那牛，牛啊坐坐。安尼有窟啊无？安尼有窟啊无？有没有坑洞？无，平的平。机车骑过会跋倒无？你看伊个设计无？好，这影片在这里就好，好，谢谢。咱只影片看看，咱做熟客。我们要未来的台湾，你要怎么样去做？哦、不管你要做行政还是要做参与、哦、做议员做阁员、哦、你要对未来的台湾有什么展望，你头壳内底开始想啊、哦、但是基础的法律你一定要了解吼、哦、德国伊的高速公路有没有测速照相？有没有？无呢，来你点看麦。而且他们的高速公路慢车不在在内侧、哦、我们台湾很多车都占在超车道，而且、哦、还开慢慢了、哦、这是我们交通的问题。看他的车，大家要见识一下，不要出国的，我要给你看影片。你看人澳洲，人的水准，甲伊本身的素质，你敢看伊开车、开路，哦，你要看得知。
那个高速公路是尽量让你去配车，你没有那个速限，你有没有看到速限？哦，速限100公里，前有测速照相，有没有？你看在德国，有还是没有？看内底有车无？这条线内底有车无？无车。内底一台的什么机啊？有啊，我是内底玩的。好，影片到这里，谢谢。我你看卖啊，人德国的水准有没有？因为慢车唔捌咧开咧内底，哎，立法院也好，议会也好，敢需要去制定讲，哎、欸，车开内线爱罚钱咯，速限超过，比上低吼，比如讲上低180，啊，就搁看爱罚钱爱无，啊，搁人插大灯，敢需要？唔免，人敢有插大灯，有无？无啊，哦。另外，德国吼。日耳曼民族，那就挂足侪物件哦。西门子，好吧，贝斯山哦。环保呢？德国是环保的国家哈、哦。绿建筑。因为国会大厦节能设计啊，专播采纳自然采光、自然通风、地能，利用剩余的热能转建筑底下300公尺地下水温水层储哦，未来寒冬时可以抽水、热水跟暖气，寒天呢地下60公尺，夏天可以制造冷气，有好不？好哦。能源村风力发电，德国教育爱钱无？免的。什么是魔鬼？缺乏判断力的天使就是魔鬼啊！哦，这很简单哦。德国人问候，来念出来，秩序还好吗？好不好？因重视的啥？对啊，哦，外口唔通乱吵吵。那每逢开周会啊，一到下午6点还开不完，瞄一下手表。哦，我要向我的政府汇报的，对于德国人家里的太太就是什么政府，哦，一聚会袂超过上晚，你拢会看表啊。哦，太太管先生的衣食住行。哦，德国人的口头禅呢，来念一下。各位，你有没有记事本啊？有没有记事本？无啊，拢食头壳的哦。啊，我袂记起啊。啊，伊咧甲你交代咧，袂记咧。几月几号要做什么事情，忘记了。会不会跟人家失去信用？你甲人约好的代志，会安尼失去信用无？甲你讲好的代志，明明后日要创啥，结果袂记起啊？你是不是少了一本记事本？好不好？随时来查哦。来，
德国人工作不苟言笑，对陌生人很少自来熟，要待上两三个月招呼才慢慢随和。同事七年下来，称呼有时候还不会，还有时候会加个什么小姐 Mrs.、哦、地铁里面没有防止人们逃票的闸门跟玻璃门。你看人德国的水准、哦、不用手机上网，每一个人都捧一本书在看。你看他的宾馆跟市政大的洗手间有两卷卫生纸，一卷放盒子里面，一卷呢备用。哦，你看他修了600年还可以继续、哦、你看他来对用量杯喝水，喝水用牛的啊，有看过哟、哦、来看在市区行驶不可超过30公里，半夜12点人还有人在等红灯，那个就是谁？德国人，半夜不会闯红灯、哦、德国人，他们街上开的都是自己国家生产的汽车。哦，你看，安怎开就开家己国家的车。哦 ，OK。这里面的内容，各位，在我们台湾民政府官网就有了，日耳曼民族的特性，大家有闲再去点来看。看好 ,M174 哦，咱是对一条，这条。哦，40000年的历史，台湾多久？这条 ,M174, 都为当时开始的。60000年前，从非洲东部开始迁徙，冰河时期，迄时阵海也无遐深吼，所以小可行也是过船啊，就用去行。哦，这条 M174，哦，行过台湾、奥克纳瓦、日本，透过朝鲜半岛，入到即马中国这个所在，像是像的祖先啊，哈、啊，像是像的祖先，40000年诶。过来日本，日本像的祖先，韩国人，韩国像的祖先，啊，台湾是像的祖先，唔通白做嘿。哦，咱初级班上过，你爱去了解。马关条约，还有旧金山和平条约、台北条约，还有美国最高法院的判例，正确诠释台湾最终国际地位的定位。哦，马关条约内涵：1895年4月17日，甲午战争，大清帝国跟日本的天皇签订了日清马关条约，就是日清讲和条约。哦，那里面有看到，哦，大清帝国永远割让台湾领土的所有权。哦。China cedes to Japan property， 有没有？那上面写什么 ？Sovereignty， 而且是 full， 全部的 sovereignty。大清帝国真趣味吼，家己厝卖掉无大紧，厝边先煞摕来倒收上，迄厝边一对中央山脉以东的高沙诶部落群，全部上哦，日本天皇。哦，唔知有一部电影叫啥《赛德克·巴莱》哦，对吧？为家来，啥问题无？哦，日本自1895年开始享有对台湾领土的主权 （Right of Sovereignty）。哦，为家来，《马关条约》第二条来都有看了，这英语伫遮吼。咱咧读条约，会记咧看英语 ，full sovereignty 哈、哦、，sovereignty 就是主权。你啊 ，all right, title and claim， 只是 sovereignty 其中的一部分尔。吼、哦，咱高级班一部分，咱就要好好了解吼。1937年皇民化，时间足短吼。改日本名，自愿服役，对日本的效忠。各位，做兵是咪对国家的效忠？好啊，各位，你有感觉足奇怪哦？咱是去向军事政府占领，
咱每一个人来去做中华民国的兵，有没有觉得很奇怪？我们怎么可以去当敌人的兵？那、啊、有没有违法？所以1946年1月12日，捷参制定第1297号训令，把所有本土单人国籍为台语本地国改做中华民国，有合法无？那是违法的。所以2015年2月28日，美国时间2月27日，所以咱控告谁？美国跟什么？中华民国。这关系，在去年3月12日有个谈话，各位有没有看过？夫人在华盛顿 DC 有没有看过？看过的请举手。没有看过的请举手。好，我初级班再放给大家看哈。来，高级班，我们把这里看清楚哈。来，日本天皇照着国际法、万国公法的步骤，哦，4月1号开始皇民化，使用母语哈、哦、刊登开始。为什么要限制？因为一开始要把大家同化，必须把一些方言什么之类先禁止。让大家什么进入状况，专心的学日文，讲日本话。那天皇要建立台湾的完整主权，才能什么顺利的推行，对不对？对呀、啊，哈、哦、，OK， 哦，皇民化，你看5月19号，小林祭灶，哦，制台重点，工业化，南京基地，哦，就是来看一下哈，40年2月11号公布，哦，需要国语，国语什么？的是日语，哦，咱的国语是 Ohio， 不是我们，哦，我们那个不是国语，哦，那叫做国语，啊，咱的国语是 Ohio， 啥哟那啦，那才是国语，哈、哦，还有黄国民是的，日本人，公共精神，哈、哦，嘉义县治大宅，不改就是不是国民，哈、哦，1940年11月25日。台籍名改日本姓名促进纲要。好，1941年12月7号，高沙义勇军当时是不是正规的日军？不是，哦，因为叫做义勇军，现在还没实施宪法，哦，还在皇民化的阶段。1943年6月21日，哈，截至刚当年，哈。有126211名参战，当在当时的2%哦，已经有那么多志愿军了哦。OK 哈、哦、，OK 征兵制，1944年，你看1945年3月17号，日本国会通过，有没有通过台湾地区可以普选5位代表进入众议院？4月1日，参政权跟参战权开始有了哈。4月1日，台籍跟日籍。同等待遇，同一个国家啦，有分无？无分，哦，同一个国家，袂讲哎，台湾较细汉，日本的较大汉，无，哦，就是讲，这日本政府透过一寡书内底，甲咱误导的一寡观念，各位透过法律来甲扭正，他没有歧视我们哦，哦，日本人有没有歧视台湾人？没有，唔好去分化去。按我了解哦 ，OK， 哦，你看4月3号，林献堂剪两山烤饼，贵族院，哦，你接，1895年以来，日本天皇就是依法拥有台湾领土现状到现在没有改变，哦，相当于是领土的所有权、法律主权。这是法律上行使权利的权利哦 ，OK， 权利的所有权权利哦，那这是跟朝鲜半岛的那个问题哈，哎、哦，那个 PowerPoint 怎么停了 ？OK， 好，1910年8月22日哈、哦，合并。朝鲜变成日本的 colony， 就是殖民地，平等合并哦。All rights of sovereignty，
事实的主权。朝鲜只是给日本帝国朝鲜领土的 right of sovereignty， 也就是事实的主权。但是请注意哦，朝鲜仍然保有朝鲜领土的主权哦。哦，所以表明 recognizing 承认朝鲜独立，朝鲜就可以恢复成主权独立的国家，不一样，跟台湾不一样。哦，了解吗？哦。因为朝鲜只是日本帝国的什么殖民地，哦，没有割让哦，朝鲜的领土主权并没有割让给日本哦，哦，马关条约跟并合条款哦，看清楚，宣示主权 ，crime of sovereignty， 哦，经过皇民化跟征兵变成日本国民。没有针对他领土主权 sovereignty 做处置或处理，哦，朝鲜属于日本的殖民地，所以1952年旧金山和平条约，日本承认 recognizing 朝鲜独立，哦，就是放弃 crime of sovereignty 所包含衍生出来 right title and crime to Korea， 哦，完成放弃手续，朝鲜原本就仍有保有朝鲜的领土主权，所以他那块天皇诏书。哦，他把日本帝国宪法实施在朝鲜跟台湾，那朝鲜为什么有这个状况？原来他的问题在这里。哦，那台湾可不可以独立？为什么？哦，因为日本天皇建立了完整的台湾主权，由殖民地变成日本帝国，就是天皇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那是万国公法所规定的。哦，所以这一点大家要记得，哦，可以吗？哈，好，今天课程就到这里，谢谢大家。